一定不是他们。我想，这地下90英里地方还会有什么人呢？我在听着，迷失了这个字又传到了我的耳边，我被隆隆的雷声惊醒。2013年6月，前美中央情报局的技术分析员斯诺登将美国家安全局关于棱镜监听项目的秘密文档披露给了《卫报》和《华盛顿邮报》。毫无疑问，在他披露的秘密文档中，最令世界各国及人民震惊的就是米国对各国的监听了。但他在世界年代记网站发表的一则不显眼信息也引起了一些人的注意。据斯诺登描述，在他所获取的文件中写着一些惊人的秘密，并且称国防部国防高等研究计划局的大部分人确信地球的地幔中存在着远比现代人聪明的人类，因为地幔在数十亿年间都没有任何变化，并且那里的温带环境更有利于生物的进化。如果说在那里有生命存在，并且有稳定的居住场所的话，是说得过去的。这份绝密文件是真是假，我们无从考证。文件中也没有提到地底人的真面孔，但是由于斯诺登此前的一系列揭露事件红遍全球，关于地心人这个此前陌生的字眼逐渐被网民接受了。与此同时，人类也越发好奇地心人是否真的存在。本期老烟斗鬼故事节目带你了解地心人事件始末。其实，关于地下世界与地心人的存在，早在之前就有过讨论。在印度的古籍中，曾有这样的记载，说在地球里面有一条阿加尔塔地下长廊，那是一条通往玄幻世界的路，在那里埋藏着无尽的秘密与宝藏。而阿加尔塔在梵文里就是地底下的世界的意思。1692年，著名的哈雷彗星发现者艾德蒙·哈雷提出地球空洞说，他认为地球其实是空心的，就如俄罗斯套娃一样，由3个同心的圆壳彼此包裹，这3个壳之间又有大气相隔，这为地心人假说提供了支持。1946年，英国科学家威尔金斯在他的书《古代美洲之谜》中这样写道，地心人在地球内部开辟建造了许多条贯穿欧亚美非等各个洲的地下隧道。威尔金斯认定在地球内部存在地下王国，而且文明比人类更高级。即使这只是一种假说，但是他的观点依赖于世界各国的考察结果，有根有据，非常有诱惑力，很多人信以为真。因此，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世界各地都曾兴起过寻找地心人的热潮，无数探险家以寻找地心人为终身奋斗目标。美德两国还甚至派遣专业考察队对地下进行过探索。据说，德国著名探险家兼作家冯·丹尼肯就曾进入过地心隧道。他是这样描述的：在隧道中，我极其惊讶地见到了宽阔笔直的通道和涂着釉面的墙壁，屋顶加工的平整光滑，大厅面积足有2万平方米，每隔一定距离就出现了巨大通风井，里面还有无数奇异的史前文物，包括那本许多民族远古传说中都提到的禁书。隧道内那种超越现代人类智慧的严密、宏大与神奇，使得这位以大胆想象著称的作家也瞠目结舌。他毫不怀疑地认为，这是我们这个世界上最宏大的工程，也是世界上至今发现的最大、最难破解的谜。丹尼肯拍下了几张有关隧道的照片，但他拒绝透露更多细节，只是说他认为隧道是用高科技超高温钻头和电子射线定向爆破以及人类还不具有的某些技术开凿成的。此外，据说在1960年7月，秘鲁考察队也在利马以东600公里的安第斯山脉发现一条地下长廊，该地下长廊长达1000公里，通向智利和哥伦比亚。但是为了保护隧道，等待将来人类掌握了足够的科学技术再来开发，秘鲁政府封闭了这条地下隧道的入口，并严加把守。此地后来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世界文化遗产。稍后，西班牙人安托尼·芬托斯在安第斯山脉靠近危地马拉地方考察时，
又偶然发现了一个长达50公里的地下长廊。这个长廊有尖状的拱门，从地下一直通向墨西哥。次年1月，美国某家石油公司勘探队在土耳其西方大洞穴地下270米深的地方，发现地底深邃的岩盘隧道，洞内高约4至5米，洞壁洞顶光滑明亮，显然为人工磨成的。洞内到处是蜘蛛网式的横洞，俨然一个令人扑朔迷离的迷宫。1972年8月，英国考察队在墨西哥的马德雷教山脉也找到了地下长廊，其走向是通向危地马拉。据考察队回忆，每当拂晓，就能听到从地下长廊发出击鼓一样的声响，声震四方。越来越多地下长廊遗迹的发现，也让人越来越迷惑。当然，最震惊的还是网络上流传的地心人目击事件。据说，在1994年，墨西哥首都墨西哥城发生疑似地陷，人们在地下污水渠中发现了偶然被压死的地心人。该地心人特点为身材矮小，大约只有3英尺高，四肢齐全，身体异常的滑。地陷发生后，一位墨西哥的人类学家威廉·格致博士在进入地下水道时，竟然与幸存的地心人迎面相遇。地心人显得十分惊慌，转身就跑。当博士追过去抓住其中一个时，地心人的身体却像鳗鱼一样滑溜，转眼间就逃得无影无踪了。1972年4月，美国加利福尼亚伯克利大学的3名学生于假日登上高达4318米的沙斯塔山顶。这是一座熄灭多年的死火山。出乎意料的是，3名学生看见火山口冒出一缕缕烟气，并出现亮光和大量的火星。他们马上拿起望远镜瞭望，于镜头中看到了5个毛发浓密、身材高大人形生物在火山口附近徘徊，而后迅速走到火山口后跳入地底不见了。但可惜的是，这些目击事件都是网友口口相传的，缺乏具有说服力的真凭实据，仅能当作都市传说看看罢了。毕竟地心人的概念和外星人不同，如果真的存在的话，和人类在地球上朝夕相处，按理说早就应该曝光了。因此，很多人觉得地心人更多是小说和传说的产物。对此，你是怎么看的呢？最后，对地心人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我的公众号老烟斗，记住是拼音老烟斗哦，其他都是冒牌的。回复地心人，获取地心人和希特勒的故事。据说希特勒当年派遣大量考察队，曾发现地心的入口，并在德军战败后炸死逃进了地心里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快来关注我吧。另外，我的小说《神猫伏魔》已经70万字了。别说看文字很累，谁都逃脱不了真相定律。最后，希望看过《神猫伏魔》的大佬们刷一波666，我方便做个统计。咱们下周不见不散。